我和顾燕订婚10年，婚前协议改了99稿，临到签字前一天，顾燕忽然告诉我，她有个儿子，要记在我名下。我强压下掀翻桌子的冲动，冷声问她，所以要让我的孩子和你那个私生子共用继承权？顾燕摇了摇头，不是共用，是唯一。等我确认这话不是精神病院在逃患者说的胡话后，我看着他，感觉脑子里的 CPU 都快烧冒烟了。真是活久见，竟然有人想让全球首富的孙女给他来路不明的私生子当后妈兼垫脚石。亲爱的朋友，你有没有过这样的时刻，偶然翻开一本旧书，指尖触到泛黄的纸页，突然就想起某个午后，阳光透过窗棂洒在书籍上，连灰尘都在光束里慢慢飘。那时的时光好像特别慢，慢到能把书中的每一句话都嚼出味道。欢迎来到时光书房，喜欢我的朋友欢迎点击订阅分享。那我们故事开始。顾燕见我沉默，以为我在权衡利弊，她清了清嗓子，开始对我进行她自以为是的情感破。小希，我知道这件事对你来说有些突然，但你听我说，微微她身体一直不好，家世也普通，我们的儿子晨晨，他不能一辈子都顶着私生子的名头，他需要一个名正言顺的身份，才能在豪门立足。他走过来，试图握住我的手，被我侧身避开，他的手尴尬地停在半空，但他毫不在意，继续他的表演。你放心，虽然晨晨是唯一的继承人，但我心里最爱的人依然是你，我们依然会是商界最令人艳羡的夫妻，这一点永远不会变。而且，他话锋一转，语气加重了几分，我们两家的100亿并购案已经到了最后关头，明天就要正式签约了。现在退婚，会引发多大的市场动荡？对你的名声，更是毁灭性的打击。别人会怎么看你？一个连未婚夫都留不住的女人。我听完他这番漏洞百出的长篇大论，心里那股怒意竟然奇迹般的平息了。我甚至觉得有些好笑，这种把愚蠢当自信，把算计当聪明的男人，我当初是怎么看上他的？我没有跟他争辩一个字，因为对愚蠢的人而言，任何道理都是噪音。我按下了办公桌上的内线电话。陆羽深，进来。不到3秒，办公室的门被无声地推开，我的贴身保镖陆羽深走了进来，他的目光径直落在我身上，低沉地问，董事长有何吩咐？我抬起下巴，指了指一脸错愕的顾燕，把他和他的东西一起从我的办公室里清理出去。顾燕的脸色瞬间长成了猪肝色，她满脸不可置信地指着我，楚曦，你疯了，我可是你未来的丈夫，你让一个保镖来动我？陆羽深闻言，冰冷的眼神终于扫向他。我缓缓站起身，走到顾燕面前，我拿起桌上那份即将签署的100亿并购意向书，我当着他震惊的目光，将它们亲手送入桌边的碎纸机。滋滋，我冷冷地看着他，告诉他一个事实，从这一秒起，楚氏撤销对顾氏的一切授信担保，所有正在进行的合作专案无限期暂停。还有，我微微一笑，你不是我未来的丈夫，你现在只是一个擅闯我办公室的垃圾。楚曦，你会后悔的，你一定会后悔的。顾燕的咆哮被陆羽深扼杀在喉咙里，陆羽深像拎一只小鸡一样，单手抓住顾燕的后领，无视她的挣扎和咒骂，将她直接架了起来。办公室的门被打开，又重重关上，门外传来顾燕越来越远的咆哮声和一阵混乱，最后世界彻底清静了。我看着碎纸机里那堆废纸，终于觉得呼吸都顺畅了。顾燕被从我办公室丢出去不到半小时，顾氏集团的公关部反应神速，
各大财经媒体和社交平台上，铺天盖地都是暗示性的通稿。楚氏女继承人情绪失控，100亿并购案或将告吹，因私人情绪影响公司重大决策，楚曦的专业性遭受质疑，字里行间都在将我塑造成一个被极度冲昏头脑、不顾大局、任性妄为的疯女人。紧接着，我收到了顾家的正式通知，顾氏集团以紧急磋商并购事宜为由，火速召开2家集团的联席董事会，并强硬要求我必须出席。我的特助李娜的劝我，楚总，这明显是鸿门宴，他们肯定已经联合了一部分董事，就等着在会上给您施压，您没必要亲自去冒险。我摇了摇头，眼神泛起冷意，闲，就凭他们，也配？我要去，我倒要看看这群井底之蛙还能玩出什么花样。我就是要正面迎战，将他们那点可怜的计谋当着所有人的面碾得粉碎。车队平稳地停在顾氏集团大楼前，车门还未完全打开，一个抱着孩子的纤弱女人就冲了过来，被安保人员拦在3米开外。正是顾燕的白月光，林薇薇。她今天打扮得格外素净，一张小脸苍白，眼睛红肿，看上去我见犹怜。她怀里的孩子大概1岁多，正在酣睡。她隔着安保，楚楚可怜地看着我。楚小姐，我知道我不该来打扰您，可我真的没有办法了。我只是为了孩子，求求您，高抬贵手，不要迁怒顾燕，更不要迁怒顾氏，他们是无辜的。他的声音不大，却足以让周围闻风而来的记者和围观路人听得一清二楚。议论声瞬间四起，夹杂着同情和对我仗势欺人的指责。我简直懒得理会他这套拙劣的表演，眼神都没在他身上多停留1秒，抬脚就准备从他身侧绕过去。就在我与他擦肩而过的那一瞬间，林薇薇眼中闪过一丝狠厉，她算准了角度和时机，突然朝着我的方向一个踉跄，嘴里发出一声短促的惊呼。啊！她的身体软软地向地面倒去，姿态拿捏得恰到好处，从任何一个围观者的角度看，都像是我伸手将她狠狠推倒。更恶毒的是，在她摔倒的同时，她怀里那个熟睡的孩子竟被她当成了一个道具，被她毫不留情地朝着一旁坚硬的台阶狠狠地抛了出去。天啊！周围人群爆发出恐惧的惊呼声，所有人都以为会看到一出惨剧。电光火石之间，一直跟在我身后的陆羽身动了，他的速度快到只留下一道残影。在那个孩子即将撞上台阶棱角的前一刹那，他长臂一伸，单手稳稳地将孩子接在了怀里，整个过程干净利落。孩子甚至没有被惊醒，只是咂巴了一下嘴，继续安睡。而此时，顾燕恰好带着几名董事及时赶到，他一眼就看到倒在地上痛苦呻吟的林薇薇和被陆羽深抱在怀里的孩子，他不分青红皂白，像一头被激怒的公牛，冲着我怒声咆哮。楚曦，你这个毒妇，你竟然对一个弱女子和一个无辜的孩子下这么重的手。他身后的几位董事也纷纷对我投来失望和谴责的目光。我居高临下地看着他，看他小心翼翼地扶起地上柔弱不能自理的林薇薇，满脸心疼。再看看他那副自以为抓到了我致命把柄，站在道德制高点上的正义凛然的样子，我忽然觉得连生气都多余。一个连真相都懒得分辨，轻易就被煽动的男人，一个为了陷害我不惜拿亲生骨肉当赌注的女人，他们不是蠢，是纯粹的恶。我忽然嗤笑一声，眼睛轻蔑地扫过他们俩，对他们说道：真是癞蛤蟆配青蛙，长得丑，玩得花。顾氏集团的顶层会议室，气氛压抑，会议桌两侧坐满了楚氏和顾氏的董事，每个人都神色各异。顾红叶、
顾氏集团的董事长，一个看起来颇有威严的老头，率先发难。他一脸痛心疾首，将此事轻飘飘的定性为年轻人闹别扭。小希啊，你和顾燕从小一起长大，有什么话不能好好说，非要闹到这个地步？年轻人任性，叔叔可以理解，但不能拿2家公司上万名员工的前途开玩笑啊。他一说完，顾燕立刻接话，开始扮演他的深情角色。爸，您别怪小希，都怪我。他看着我，眼神里充满了深情和无奈。我只是太爱晨晨了，爱子心切。我以为小希能理解我，是我没沟通好，让他受委屈了，好一出父子情深的双簧。紧接着，会议室的门被推开，林薇薇被请了进来。她换了一身干净的衣服，但脸色依旧苍白，眼眶红肿，一进来就对着董事们深深鞠躬。各位董事，对不起，都是我的错。她开始哭诉，博取在座所有人的同情。我从没想过要破坏楚小姐和顾总的感情，我愿意一辈子不见天日，只要我的孩子能有一个安稳的未来。她的表演恰到好处，引得几位不明真相的董事频频点头。顾家的铁杆盟友，持有顾氏3%股份的张董，时机精准地开始帮腔。楚小姐，你这样就有点过了。他敲着桌子，一脸的长辈派头。作为未来的主母，连这点容人之量都没有吗？再说了，我们这种家庭，男人在外面有点风流韵事，也很正常嘛。为了公司几10个亿的利益，你就应该顾全大局，不要再任性了。是啊是啊，张董说的对，楚小姐，退一步海阔天空嘛。我差点要被这番顾全大局的言论气笑了。这就是他们所谓的商界规则，不过是一群油腻的中年男人为自己的肮脏欲望找的冠冕堂皇的借口罢了。一时间，所有矛头都指向了我，仿佛我才是那个无理取闹、妒忌心强、心胸狭隘的恶毒女人。我面对着所有人的指责，一言不发，只是静静地听着，看着他们一个个拙劣的表演，像在看一场无聊的猴戏。我甚至有些同情他们，他们的世界太小了，小到以为靠一场颠倒黑白的表演就能让我屈服，小到看不清我们之间早已不是一个量级的对手。等他们说得口干舌燥，会议室里终于安静下来。我没有理会那群跳梁小丑，而是转向坐在我身边一脸担忧的王叔，我们楚氏的老董事，也是真心为公司着想的长辈。我对他安抚地点了点头，示意他安心。然后，我拿起了桌上的遥控器，按下了会议室剧目的播放键。下一秒，荧幕亮起，清晰无比的画面出现在所有人面前。那正是我顶层办公室的监控录影。画面里，顾燕那张自信满满的脸被放大了数倍。紧接着，她那句足以颠覆一切的录音通过音响设备响彻整个会议室，不是共用，是唯一，一遍又一遍，回圈播放。整个会议室死一般的寂静，所有董事的表情从指责、不屑变成了震惊、愕然，最后是惊恐。我缓缓站起身，冰冷的目光扫过全场，最后定格在脸色煞白的顾家父子身上。请问各位，这是一个小小的误会，还是针对我楚氏集团继承权的公然窃取？顾府的脸瞬间黑得像锅底，他猛地一拍桌子，指着顾燕厉声呵斥：混账东西，你在胡说八道些什么？他转过头，对着我和众位董事挤出一个比哭还难看的笑容，矢口否认。各位别误会，这小子就是昏了头，说的胡话，当不得真，当不得真啊！我怎么可能让他这么轻易就蒙混过关？我步步紧逼，反问：
所以顾董也认为让我楚氏集团未来的继承人，给一个来路不明的私生子当垫脚石，是个天大的笑话。这番话如同利剑，句句诛心。他直接撕开了顾家温情脉脉的伪装，将他们最龌龊、最贪婪的企图血淋淋地暴露在阳光下。顾家父子被我逼得冷汗直流，顾燕只能苍白地辩解，我就是跟小溪开个玩笑。对，开玩笑的，开玩笑。我冷笑，继续追问，那雇佣水军在网上抹黑我情绪失控，让林女士带着儿子来公司门口碰瓷演戏，也是你开的玩笑了？一连串的质问让顾燕彻底破防，她恼羞成怒，几步冲到我面前，一把抓住我的手腕，压低声音，用只有我们两人能听到的音量威胁，楚曦，你别太过分，适可而止，把事情彻底闹大，并购暗黄了，你楚氏的损失更大。他的力气很大，手腕被捏得生疼，但我连眉头都没皱一下。一旁的陆羽深眼神一寒，正要上前，被我用眼神制止了。顾父见状，知道硬的不行，立刻换了策略。他这个老狐狸，当场上演了一出苦情戏。小溪啊，他声泪俱下，捶胸顿足，我都是为了顾家唯一的血脉啊，我只是心疼我那可怜的孙子，生下来就没个名分。我只是想跟你商量一个两全其美的办法，你怎么能这么狠心呢？你今天要是不同意，不就是逼我们一家老小走上绝路吗？他这番颠倒黑白的表演，再次引来了张董等人的附和。楚小姐，得饶人处且饶人嘛。是啊，顾董也是一片慈父之心。我甩开顾燕的手，直接看向那个上蹿下跳的张董，嘴角勾起讥讽的微笑。张董这么欣赏顾家的慈父人心，想必也是个重情重义的人。不如你把你名下那3%的股份转给这个孩子，让他认你做个干爷爷，岂不是好事一件？张董的脸瞬间憋成了猪肝色，一个字也说不出来了。眼看局势无法挽回，林微微又开始她的表演。她抚着额头，身体摇摇欲坠。啊，我头好晕。顾燕立刻心疼地抱住她，回头怒斥我，楚曦，你这个没有感情的冷血怪物。她指着我的鼻子，下了最后通牒，你今天要是敢不向微微道歉，我顾氏和你楚氏这笔订单就取消，我让你成为整个商界的笑柄。我终于彻底失去了最后一点耐心，我对准会议室紧闭的大门，淡淡地说了一句，可以进来了。门应声被从外面推开，我方的首席律师带着精英律师团鱼贯而入。会议室里所有人都被这阵仗惊呆了。我走到会议桌的主位，无视顾家父子惊骇欲绝的目光，对着全场清晰地宣布，并购案到此为止。我停顿了一下，接过首席律师地上的一份档，扬了扬。另外，我代表楚氏集团正式向顾氏集团提起诉讼，这是我方就顾氏集团涉嫌商业欺诈、不正当竞争，以及对我本人进行名誉诽谤的起诉书。顾燕和顾父彻底懵了，他们脸上的血色褪得一干二净，眼神里充满了惊恐和难以置信。他们设想过无数种可能，唯独没有想到，我不仅要终止合作，还要反过来将他们告上法庭。不可能！顾燕喃喃自语。她慌了，她一把推开怀里的林微微，冲到我面前，语气先是恳求，带着一丝颤抖，小溪，你不能这么绝情，我们10年的感情。见我无动于衷，他又立刻换上那副自以为是的嘴脸，试图软化我。我知道错了，我真的知道错了。我之前说那些话，都是因为我太爱你了。
我想测试你到底有多爱我。小希，别闹了，快把诉讼撤回吧。我们两家要是真的打起官司，只会两败俱伤，让外人看笑话。这对你、对我、对公司都没有任何好处。我甚至懒得再看他一眼。全面开战，我早已做好了准备。就在来之前，爷爷已经给了我全部的授权。他告诉我，楚家的女儿从不受任何委屈，想做什么就放手去做。整个楚氏集团都是我的底气。我从律师手中接过一支价值不菲的定制钢笔，那支笔通体由稀有金属打造，笔尖镶嵌着钻石，是原定用来签署那份百亿并购案最终协议的，是顾燕费尽心思从欧洲拍回来的定情信物。我走到还在叫嚣的顾燕面前，她以为我要回心转意，脸上甚至露出了一丝得意的笑容。我嘲讽地看着她，当着所有董事的面，我双手握住笔身，猛地用力，只听咔的一声脆响，那支无比坚硬，象征着他们父子野心的钢笔被我生生掰成了两段。我随手将断掉的钢笔扔在地上，金属与大理石地面碰撞，发出清脆而决绝的声响。游戏结束了。我转身，带着我的律师团和我的团队，头也不回地离开了会议室。背后传来顾府气急攻心的一声闷哼，和茶杯摔碎在地的声音，以及顾燕歇斯底里的咆哮。一切都与我无关了。回到我的顶层办公室，巨大的落地窗外是这座城市的繁华景象。爷爷的电话准时打了进来，电话那头，老人家沉稳有力的声音里带着一丝笑意。做得好，不愧是我楚家的孙女。另外，雨深那孩子，你可以绝对信任。挂了电话，我看向一直安静等在门外的陆雨深，他默默地递给我一杯温好的蜂蜜水，温度刚刚好。他低声报告，董事长，按照您的吩咐，故事安插在我们核心研发部里的3个人都已找出并清退，所有泄密风险已排除。他的声音沉稳，条理清晰，没有一丝多余的情绪。我接过水杯，指尖触碰到他微凉的指腹。我看着他专注而坚毅的眼神，那双深邃的眼眸里清晰地倒映着我的身影，再也容不下其他。我的思绪忽然有些恍惚，我好像记起来了，很久以前，在我还很小的时候，好像也有一个被其他孩子欺负得满身是伤的小男孩。我一时兴起，为他出了头，赶跑了那些坏孩子。当时那个小男孩抬起头，看我的也是这样一种混杂着倔强、感激和某种坚定信念的眼神。我的雷霆手段如同一场8级地震，瞬间引爆了整个金融圈。在我宣布起诉后的第1个交易日，顾氏集团的股价应声暴跌，开盘不到10分钟直接跌停，无数股民和投资机构恐慌性抛售。顾氏的市值在短短几天内蒸发了近100亿，银行停止放贷，合作伙伴纷纷解约，一场前所未有的危机如海啸般将顾家彻底淹没。顾家内部早已乱成一锅粥，顾父被气得直接住进了医院，他和顾燕在病房里爆发了激烈的争吵，互相指责，曾经牢不可破的父子联盟瞬间离心离德。而顾燕则将所有的失败和愤怒都迁怒于林薇薇，他认为这个女人就是祸水，如果不是她和那个孽种的出现，自己依然是楚氏最完美的准女婿。他将林薇薇和孩子赶出了顾家为他购置的豪宅，断了他所有的经济来源。但我没有停手，对于想将我踩在脚下的人，我从不会心慈手软。我授意旗下的操盘团队绕过董事会，直接动用我的私人资金，
正式启动对顾氏集团的恶意收购。我要的不是让它衰败，而是要将它完完整整的变成我的东西。在这场没有硝烟的战争中，我做了一个让所有人都大跌眼镜的决定。我破格提拔陆羽深，让他脱下那身象征着保镖身份的西装，换上和我同款的高级定制，担任我的特别助理，直接参与收购案的核心运作。他没有让我失望，甚至他展现出的能力远远超出了我的预料。他拥有惊人的军事级分析能力和雷厉风行的执行力，纷繁复杂的商业数据和市场资讯在他手中被整理得井井有条，如同精密的作战地图。他总能在一堆杂乱的讯息中精准地找到敌人的弱点和我们的突破口。他成为了我最锋利的一把刀，最得力的左右手。又一次深夜加班，整个楼层只剩下我们2个人。我处理完最后一份档，疲惫地靠在椅背上。陆羽深默默地递上一杯热牛奶，又拿出一条薄毯，轻轻地盖在我的腿上。我发现他竟然记得我所有的饮食习惯和作息偏好，甚至比我自己还要清楚。我看着他英挺的侧脸，在灯光下显得格外柔和。我随口问起，当初你为什么会来楚家当保镖？以你的能力，去哪里都能有更好的发展。他高大的身躯似乎僵硬了一下，他沉默了很久，久到我以为他不会回答了。他才转过身，看着我，那双总是沉静如水的眼眸里翻涌着我看不懂的复杂情绪。因为您，他的声音有些沙哑，我就是当年那个小男孩，为了能再次见到您，为了能有资格站在您的身边，我拼了命地考入军校，成为最优秀的特种兵。退役后，我拒绝了所有机构的高薪邀请，只为了一个能来楚家的机会。他的告白真挚而笨拙，却像一块巨石，投入我一向平静无波的心湖。第一次泛起了剧烈的涟漪。董事长，我的命是您给的。他一字一句无比郑重。保护您是我的全部意义。我鬼使神差的对他说了一句，以后不许叫我董事长，叫我的名字楚曦。有了陆羽深的全力协助，我们的收购计划进展神速。他像一台最精密的人工智慧，总能提前预判到顾氏所有的反击手段，并制定出完美的应对策略。顾氏那本就脆弱不堪的防线被我们逐一击破，溃不成军。不到1个月，大局已定。我以绝对胜利者的姿态高调召开了新闻发布会，准备向全世界宣布顾氏集团从今天起姓楚了。发布会现场闪光灯亮如白昼，我坐在主位上，意气风发。而在我身侧，那个象征着最高权力伙伴的位置上坐着的是西装革履、气场全开的陆羽深。就在我准备拿起话筒宣布最终结果的时候，会场的入口处突然传来一阵骚动。顾燕竟然带着一枚硕大的钻戒冲破了安保的阻拦，闯了进来。他看起来憔悴了许多，但眼神里却燃烧着一种病态的、得意的光芒。他似乎得意地以为我搞出这么大的阵仗，又是起诉又是收购，都只是为了逼他就范，是为了让他低头认错的一种小手段。他完全没把旁边的陆羽深放在眼里，只当他是个普通的助理。小溪，他当着全场上百家媒体的面，扑通一声单膝跪地，高高举起那枚钻戒。他向我认错，声音凄楚而深情。我错了，我真的错了。我已经把那个女人和孽种都赶走了，我的世界里只有你，求求你，别玩了，好吗？嫁给我，我们明天就去签字。我连一个多余的眼神都懒得施舍给他，我直接对着面前的麦克风
用清晰而洪亮的声音向全世界宣布：我在此宣布，楚氏集团已于今日正式完成对顾氏集团的全面收购，并任命我身边的陆羽申先生为新集团的执行总裁。此言一出，全场哗然，顾燕脸上的笑容瞬间凝固，像是被人迎面打了一记闷棍，整个人如遭雷击，不敢相信自己的耳朵。我没有停下，我拿起话筒，侧过身，微笑着看向身旁同样有些错愕的陆羽申。我补充道：同时，我也将接受陆先生的求婚，他将是我的丈夫，也是楚氏未来的男主人。说完，我主动地当着所有镜头的面握住了陆羽申放在桌上的手。他先是一愣，随即一股强大的力量从他的掌心传来，他紧紧地用力地回握住我。我看到他那张面对千军万马都面不改色的脸上，耳根却红得像是要滴出血来。不可能！顾燕彻底崩溃了，她嘶吼着，像一条疯狗，想要冲上台。楚曦，你这个贱人，你算计我！她还没能靠近，就被闻讯冲上来的安保人员死死按在地上，像拖一条死狗一样拖出了会场。他那绝望而怨毒的嘶吼声成为了这场发布会最完美的背景音。发布会后，顾燕彻底疯了，她成了整个商界最大的笑柄。有人看到她在街头烂醉如泥，抱着酒瓶对着空气辱骂我水性杨花。早有奸夫，顾父在医院得知消息后当场中风，彻底瘫痪在床。曾经也算风光无限的顾家，一夜之间彻底败落。而被赶出去的林薇薇日子更不好过，她抱着孩子想去找顾燕索要抚养费，却被告知一份新鲜出炉的亲子鉴定报告显示，那个孩子跟顾燕没有半分血缘关系。陆羽申顺手查了一下，原来孩子是林薇薇和当初资助顾氏的那个海外财团董事的。他本想借着顾燕这块跳板嫁入真正的顶级豪门，结果鸡飞蛋打，被两边同时抛弃。我听完报告，只嫌弃地丢下一句：别让这些垃圾脏了我的眼。我的人生已经翻开了新的篇章。在我和陆羽申的订婚宴上，我做了一件让所有宾客都为之疯狂的事。我没有像普通新娘那样挽着父亲的手臂，而是骑着一匹神骏非凡的纯白色骏马，在一片惊叹声中如女王般巡视我的领地，最后停在宴会的主台上。我朝台下那个紧张的手心冒汗的男人伸出手：我的骑士，还不上来？陆羽申在众人的欢呼声中走上台，握住我的手。他看到我，竟然吃醋地在我耳边小声说：刚才门口那个欧洲公爵看你的眼神，我不喜欢，要不要我去处理掉？我看着他眼眶微红，一副猛男吃醋却又不敢发作的样子，被他逗笑了。我当着所有人的面勾住他的脖子，狠狠地吻了上去。婚礼之后，我没有选择去海岛或古堡度蜜月，我拉着他一起登上了前往南极科考站的私人专机。我向爷爷申请的楚氏集团下一个10年最重要的战略专案，开采蕴藏在冰层之下的可燃冰，正式启动。飞机平稳地飞行在10000米高空，我邀请他与我并肩坐在驾驶位上，透过巨大的舷窗，看着脚下无边无际的万里冰原和璀璨星河。属于我们的征途才刚刚开始，是这片更广阔的星辰大海。至于过去那些人和事，不过是飞机起飞前被机翼扬起的几粒尘埃罢了。今天的时光书房之旅到这里就暂告一段落了。下一期我们会带着新的时光之书与你相遇，可能是关于老上海的弄堂故事，也可能是藏在经典名著里的岁月细节。记得常回来看看，时光书房永远在这里，
陪你在文字里，与时光温柔相拥。咱们下期见。